啊，在哪里？这里的话，先用符文剑联系起来，其实很简单，前方打2个，下方打2个，这样的话就足够可以把这2个给它包在一起了。然后跳了过来之后，利用我们身上的混沌之刃，把最小的这个联系给它引爆就行了。这样可以把上边的话图腾也给它炸开。炸开之后的话，咱们再跳到对面，这样的话再利用飞斧把旁边的这个符文石向左打2次，记住要向左打2次。这样可以把第2个符文给它归位。比如说最后一个符文藏在哪里？最后一个符文是最阴的，它藏在上面，我们需要爬上去之后才可以看见。所以说接下来我们顺着幽魂的脚步跑到左边的阶梯，而阶梯的上方这个位置的话是有一个台阶的，可以爬上去。而第2个路雷达一套就在这里，第2个毒拳套的套装就在这里，就在左边的棺材里。不过这个棺材的话，千万不要直接去拿，因为里面有好多的毒包子，进去就直接给你形成个连爆，把你爆死。在这个场景的话，大家记住，一定要用飞斧把这附近几个毒包子全给它打爆，总计是2个，上中下各有1个。还炸尔弗雷亚，他是怎么炸到的？他妈隔着墙都炸着他了。里面这个箱子当中可以拿到毒拳套的第2个配件。不过暂时用不了，后边的话咱们要完成毒拳套的求救任务之后，才可以把3件合成1件，3件全部合出来。拿到第2身毒拳套的套装之后，接下来的话咱们往前接着前进，不要走太快，因为在这里的话要想去拿到第3件是必须要读一个符文的，所以说接下来我们要往上跳。而在这个位置的正前方是有一个桥梁，这个桥梁的对面就是之前那帮赛德术士，这帮赛德术士呢就是我们下边那个幽魂的队友，只要把他们全部干掉之后才可以完成任务。所以接下来我们要想办法到这个桥的对面，而这个对面是需要用游船才可以过去的。红血3姐妹有，那必须的，红血3姐妹，把装备打到9级随便看，配合那个就是那个彩虹桥风暴，我操，直接可以把他们3个人一起砍死，你都不知道多爽，只要你把位置卡好就没问题，开场就可以秒。现在糟套路太多了。下来之后，接下来的话，咱们在这里的话需要用连续引爆，中间的石头、左边的石头和右边的石头各射1个，只要点亮的话，就是说明是完美的联系了。混沌之刃的是范围的话又比较大，所以说只要连续3个基本上就够了。再利用混沌之刃引爆，就可以把上边的话图腾给上边的紧急给它烧掉了。烧掉之后，接下来的话，在这个位置往左打2次，每个都是往左打2次，刚好可以把所有的符文全部归位。而下边的话，诺伦3宝箱就可以拿了。而这个诺伦宝箱里面呢，是一个苹果，没错，伊登的苹果，简称金苹果。集齐3个的话，可以增加10%的血量，不过压根也没什么用，本质制作还是拿了。拿起之后的话，这艾登听朵的话咱们直接够了。接下来的话，咱们往前接着前进，接着去寻找他帮猪队友。之前的话锁链所打下的地方的话是可以爬上去的，上边的话是一个符文开关，利用弗雷亚给我们的力量的话是可以打开这个隐藏大门的。而第3个符文就在那里。So, what's it like? 战神诸神黄昏，诸神黄 Like I 昏， haven't come back at all. Everything's changed. I'm a stranger here. I know the feeling. The runic word appeared over there. See it? Mecking. 弗雷亚是召唤，来自黑裸足好敌。最神奇的，这姐们居然不穿鞋，还不刮脚，我操，神奇！裸足好敌，那我裸足好敌。如果弗雷亚但凡穿个丝袜，也不至于你人气这么低，是吧？不过这个时候就不要去搞丝袜，不像他妈光荣啥都能给你搞出来了。不过以后出 PC 版，那就穿它就由不得你们了，由不得我们了，是吧？好，下来之后我们往前接着前进，这样的话旁边瀑布的大门就会打开，然后我们再接着顺着游船原路返回，把我们身上的怒气槽直接回满。怒气槽的话不用刻意回，只要点下点下我们身上的传送门就行，这样又可以把我们的体力重新卡满。没错，又卡体力。只要怒气不够，就拿传送门来凑。传送门不只可以传送，而且还是治疗之拳的效果。战神4的传送门不行啊，战神4的话，这个就是传送门是不能够回那个的。
9阶之术是不能够回这个的，只能回血，但不能够回怒气。但这一座的传送门是真屌，他妈居然可以回怒气，我操！就是大幅度压缩难度。我自己打攻略。好，下来之后我们往前接着走人。接下来的话，咱们顺着游船往南去。前边的话就是弗雷亚之前和奥林结婚的现场。不过咱们现在的话，先不要去搞他们这帮家庭伦理。我们接下来的话要帮路艾达去拿这个他的小球。这个球呢就在左边的瀑布口里。接下来的话，咱们顺这个方位往前走，而在这里又会拿到一个诺伦宝箱。女神瀑布，这个女神谁？没错，弗雷亚。不过女神现在也已经老，现在女神已经变成大妈了。什么哪里有女神？这里只有艾拉姐。哪里有什么女神？这里只有艾拉姐。好，下来之后利用飞斧把旁边的木箱给它打烂。这个位置的话还会有个诺伦3宝箱，旁边的话就可以拿到路恩达的一个小球。这个球是干嘛用的？没错，它是来逗狗的。与其说是逗狗，倒不如说是逗猪。有了这个神秘的小球，路恩达就可以帮我们制作这个就是衣服了，而衣服可以帮我们免费制作，独全套简直等于白给。这座最强套装居然他妈是白给，我操，没错，居然他妈是白给，我操，不要钱，你只要拿到这个小球，他就免费帮你做。